台江圣王在上，弟子徐惠芳在此一结心门，从今而后肝胆相照，为兄弟两肋插刀，为情义赴汤蹈火。何处是头？爱你爱了多久？心痛说不出口。看着天空没了以后，地平线交错，究竟到哪里才是终点？何去何从？诺言留下的泪，是谁的不对？面具下我的泪，还有谁能够了解？偷偷的走，一个人走，流淌着血的心在伤痛。谁帮我那些思念，那些从前，全部思念。对爱情不知在乎公不公平，深爱你的人总有一天会死去。对友情不去在乎公不公平，不管谁挡着我们的路前进，我带着你的勇气，让我看见生命意义，前面逆着风的风景都让我们更相信。等看卖咧。哦。感觉安怎？有较好无？哎、欸，这边哦，比顶边较好较济啊。咱中医哦，上重视的就是气血跟经脉啦。若是这两项哦有通顺，身体哦应该无啥物问题。哦。来，这药包给你打。好、哦，三天一天一片，八小时爱拆掉哦。那无会起油气哦，哦，爱记哦，一天一片，三天应该好甲差不多啊。真多谢你诶，蔡医师，啊，互你安尼哦，这么有耐心来帮我做治疗。别安尼讲，这是我做医生应该做诶代志啊。别安尼讲哦，医者父母心，我咧想哦，应该就是安尼啊。开始，啊，你是安怎？无啦，无安怎啦。哦，天哥，什么代志啊？啊，就金旺是一边。啊，你是该安怎啊？人家放风声，讲不管开偌济，就是要甲咱新疆的创作歌手徐玉杰搞鬼。我咧要甲因参详。伊唔听，一定爱被我甲处理掉就对了。贤哥，是不是归去？你等我怎么讲？较等下我甲你做阵去。我看因哦，到底是要变啥物梦？若是因真正想过假笑话，我一定让伊知影，阮廷辉是安怎处理代志。好，我知，我叫咱先生准备者。没事，歹势啊！啊，你嘛知影阮是伫咧做啥，你着莫见怪咧。袂啦。啊。啊。这个药包爱加打吼。啊，多谢。会长啊，伫咧中医观念内底，
受气，卖着来小毛。我看你一表人才，气质正好，应该加笑淡薄啊，安尼较适合你。才子，你甲我讲我想好啊。我讲真诶啊，有真侪代志吼，毋是干咱妄想诶，得咱来处理啊。你是留下日本诶，头脑一定足好。我住伫咧美国，毛是识好多诶朋友，伊即卖哦，拢想头脑解决问题，毋是用暴力。若是有别款解决问题诶方法，嘛袂歹啊。我知影。其实，有时阵我嘛是安尼想。讲真诶，有当时吼，我就是要坐落来，甲对方好好讲。不过这个世界，就是真侪人无愿意分机会来好好讲。所以我感觉吼，动下动手了后，才有法度维持这个和平。啊，你有想过无？你安尼处理代志，爱牺牲偌济人？人嘛有爸母，啊，恁爸爸袂烦恼。我知影你爸爸是做啥物，伊希望你以后会当接伊个事业，伊当然袂烦恼。若是有一天，有人要找你报仇。万一发生不幸，啊，你妈妈咧？妈妈会伤心的。我妈会伤心的。蔡医师，我想哦，你是想伤济啊。我妈伫我一岁的时阵，就教我放生。我咧想，伊对我根本都无任何的感情。唔是安尼，你妈妈唔是安尼，伊无甲你放下，伊唔是无爱你，伊只是，伊就烦恼你，就想要甲你见面。蔡师，你哪会知啊？我。你拄则讲的话，为什么？我因为我认识你妈妈。你认识我妈妈？我是你妈妈的朋友。这个我回来，就是伊叫我回来，那200万是伊叫我捐的。但是，为什么你一直拢无讲？讲是你代替伊。伊原本我怕是予你知影，伊只是想要知影你的生活安怎，过到有好。会长，你妈妈毋是你想的安尼。你妈妈不是你想的安尼，那你蔡医师，我问你，伊当初是为什么不爱我？那是因为，你妈妈，你两兄弟伊拢爱。啊！恁爸爸两兄弟嘛爱，恁妈妈才会搁较欢喜，欢喜看过一人一个。那恁
我妈为什么当初是卡要带我阿兄走，不是带我走呢？是因为你爸爸坚持爱你，你当时你的身体不好，啊，不过伊真关心你。你小学毕业，伊有偷偷去看你，你得第三名对无？啊，搁有，伊高中毕业，你嘛有去。伊讲，伊当时你跌倒受伤，高中毕业。你正值叛逆期，啊，你没有去毕业礼堂。后来，你成立华语唱片公司，伊嘛知影。即届，伊是看电视，啊，你当选漫画观光发展协会的会长，伊就欢喜的，引以为荣。催我，因为为什么你嘛知影？其实我感觉我爸袂对安怎，就算哦，真正要找报仇，伊嘛当私底下来找我。知影，我以什么吼，会成立这华语唱片公司，会这样尔啊拼性命，和这个唱片公司比成像即马即种的规模，还是因为，我要让伊知影，我伫遮，要让伊知影。你要去倒位找我？你妈妈惊你爸爸对伊安怎？是因为伊感觉亏欠你伤多，伊无面，甲你相见。那呢？我阿兄，我阿兄，敢甲我妈住做伙？有，一直住做伙。那呢？伊生做啥款？甲你同款，同款缘投。比你较老淡薄啊！阿恁话阿爷即摆咧做啥？做医生。你也不知影，其实我只伊不像我阿爷。我嘛无想要哦，逐天过着这种太来太去的生活。可我生活环境就是安尼，我无带来改变。假如讲过去，我妈哦会当来带我离开，但是我今仔人生一定会写进无够。告诉公那些当这一些，我哪得敢来做老母啊？告诉公，当初是我妈带走的那份是我，你不知道我。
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的独家，我要用开冻死我妈妈。其实我一直无这种感觉，因为你跟我妈年纪也差不多，所以。不要紧啦，不要紧啦。那我就是你妈妈，妈妈的好朋友。以后我会叫你子贤吗？来，蔡氏，我是要问你一件代志。好啊，你问。是我妈，伊敢有甲你讲，伊倒了。无，伊妈妈无讨厌你，只是。只是伊无机会爱你。以前阿福跟小玫瑰住过的地方，这里是小玫瑰跟阿福住过的地方，那我跟他们认识吗？我也不清楚哎，每个人的交友情况我也不是很了解。还是说，我们干脆今天就住这里好了。反正小玫瑰跟我是好朋友啊。你要住这里？嗯。这里很脏哎，你 OK 吗？很脏，很脏就打扫一下就好啦。你 OK 的话，我没问题。你要去哪？我去拿打扫的用具啊。你怎么知道在哪里？我拥抱你的快乐，让我看见生命意义，见面逆着风的风景都让我们更相信这美。你要去哪？我去拿打扫的用具啊。你怎么知道在哪里？我的直觉，东西都放在里面了。
对这里还是有感觉的，可见你应该没有把所有的东西都忘掉。我相信有一天你一定可以恢复记忆的。那我们就开始咯。妈，你不是只出去两个小时吗？聊天聊忘了嘛，最起码客人来之前我全部都准备好了，对不？哦，哥，我帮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李妈妈，李律师的妈妈。曾先生你好，欢迎欢迎。你好你好，未来的亲家母，不好意思，突然来打扰你们啊。不会。哎，这是小琉球的名产啊！谢谢，哎，不客气。这么客气，来坐，请坐。来，三哥这里，请坐。好，三，不是，三，坐。谢谢。一轩哥，你好。你又来了？啊？怎么又来了？我就住这啊。况且吕妈妈煮的菜那么好吃，我一定要回来吃嘛。再说，我上次见到你，我就觉得我们特别有缘，你知道有种亲戚的 feel 啊。feel。对不起啊，那个亲家母。哎，一群哥，未来的亲家母吧。不好意思，我是想说这三个字比较好说嘛。啊，那两个字啊。伯母，这更简单嘛，水富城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坐下来吃饭呐，菜都凉了，进来。坐，来，坐，请坐，请坐，嘿。哎，这个，好好，尽量啊，好，哥多吃点。哎，这鸡啊，哥，你斯文一点啦。亲家母做的菜真的好好吃，就喜欢吃，你就要大口大口吃，人家才知道说我们喜欢吃啊。如果说小口吃，人家就会觉得说你不喜欢吃嘛啊。大哥说的对，好吃就要大口吃啊，是不是？啊。对，亲家母，我带来那个小琉球的名产，你吃吃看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我随时可以帮你们宅配过来啊。哎呦，珊珊，哥哥太客气了啦，多谢啦。哎呦，应该的啦，这珊珊呢，一个人在台北，受你们很多照顾。上次发烧啊，这个文浩啊，还守他守了一个晚上呢。啊，哎，就是现在的时代跟以前不一样了。这一定是感情很好的情侣才会这么做。对对啊，他们小两口的感情真的很好哈。来，珊珊，这花椰菜多吃一点，这对你珊珊的身体很有帮助。对啊，谢谢哦。说实在的，我这人呢。是直了一点啊，有些问题啊，我想就算问他们两个，他们也不一定会回答我，所以，我就直接问亲家母了。嗯，好啊好啊，你有什么问题你就尽量问，我有问必答啊。他们两个现在有没有睡一块？哥，在说什么啦？没有，阿伟结婚了。没有。那这样感情怎么会好呢？
形象吗？现在这个时代不一样了，这观念呢不能太守旧了。我就曾经啊处理过一个案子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对情侣呢，那个女的啊就是因为信教的关系，所以她一直没有不愿意跟这个男的这个睡在一块儿，你知道？那后来呢，这个男的呢他就忍不住了，就劈腿了。那后来这女的一知道，一气之下就跳楼自杀。这样啊？嗯。其实我也没那么古板嘛，哈。嗯，那太好了，那现在就让我们睡一块儿啊。嗯。哥，再讲什么呢？我也是为你们好呀。怎么了？难道你不想？啊？哎，珊珊，麻烦你再帮我送碗饭。好好好，我去盛。弟子，听见吗？我今天来呢，吃这个饭不是重点，我的重点是我想要看看这个亲家母这个为人怎么样啊，因为毕竟这珊珊这未来的婆婆的好坏很重要嘛，是不是？对，没想到这亲家母这为人这么热情又这么温暖啊。谢谢。可以啊，亲家母，我看我们就直接讨论这个结婚的时间。没关系，岁岁平安，岁岁平安，岁岁平安。出息的很可爱。阿成老弟，在哪有？你还好吗？我在哪就有了。来。我之前啊看了这个万年历一下，今年大概就是七月啊九月啊好日子很多，而且都是假日，方便请客嘛啊。哥，你没事讲什么结婚啊？对啊，陈大哥，我跟珊珊还没有考虑到那个趴。你们没讨论没关系啊，我跟金江武讨论就好了。金江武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六月新娘好像还不错哦。啊，哇，这六月快过了，会不会来不及哟？我是说明年六月好不好？文浩，你们是不是根本没打算要娶我们家珊珊啊？我当然想啊，不过在那个，因为最近医院事情比较多，所以我们两个暂时还没有考虑到结婚的问题。我懂，所以我才要跟你们这样说嘛，啊。我真的很喜欢珊珊呐，啊，我也觉得浩浩要对珊珊负责任，好，所以他们两个要结婚的事情，让我慢慢的跟他们讨论起来，安尼干么？好啊，这事交给亲家母，我放心。文浩，这件事情你要放心上啊。放心，我会。喂，老哥。我拥抱你的快乐，让我看见生命意义，前面喂，老哥。人搁是走去倒位啊啦？老哥，拍谁啊？他女妈在旁边。这虾很新鲜。五点是不是？待会请菜。好，我知道。还有，这我妈特别卤。李富城啊，不是，那你不是说你的客户都挪到下午了吗？啊？对啊，哦，
刚好有一个大客户临时约我，啊，这个客户一成交的话，我马上就可以抽到这个100万的佣金啊！哟，阿成，你生意做那么大？是，而且我也单身，我也未婚。哦，啊，岳文浩，你跟珊珊这事儿，你得加把劲儿啊，知不知道？知道，当然，这个必须的。嗯，吃饭吃饭，好好好，吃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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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下次吃下次，真好吃，真好，嗯，这家伙就是手艺好。哎，珊，你干嘛？你们夫妻俩当然你坐前面。不用了啦，上车上车上车，哎，上车上车。俩感情这么好，开车手当然要牵在一块了啊！出发，好了，你们就送我到这儿，我自己上去。哥，我陪你上去了。不用了，我都看到你们两个这么幸福啊，哥就很开心啊。其实之前我们要你嫁给那个船公司的小开啊，我不是贪图他们家有钱，是怕你一个人在台北受苦，家近一点的话，我们好照顾你。没想到你居然有个这么好的男人在照顾你，不好，拜托你，张哥别这样子。哥，女孩子不要讲话。这是我们男人之间的约定，啊！文浩，我妹她不懂事，嫁到你们家之后呢，你就好好的教教她啊，别骂她，要不然的话你就跟我说，我来骂她，啊！文浩，我妹就拜托你了。好，好，没问题，三哥没问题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件事。乡亲们的交代，他们说不知道文浩长什么样子，叫我拍个照回去给他们看，啊，拍照，啊，来来来来来，你靠近点靠近，亲密一点啊，亲密一点。珊珊，我跟这样好了，你呢就亲文浩一下，好不好？这感觉比较有 feel 嘛，啊，哎呦，害羞什么？反正你们都快要住一个房间了啊！来来来来来，照了照了啊！来靠近你啊！来啊！来三、二、一。你知道吗？以前呢，阿福跟小玫瑰，他们呢？阿鲁。嗯？什么？其实你就是小玫瑰，对不对？那天我在你的房间的梳妆台上，看到一个可乐瓶盖的钥匙圈，你说过那个钥匙圈对小玫瑰很重要，所以他绝不可能让他离开他的身边，所以你就是小玫瑰，对不对？
阿福现在人呢？阿福，阿福他死了。怎么死的？ 被你害死的，什么意思？你跟阿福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知道吗？ 我跟阿福，我会推着那台餐车，一起做生意，一起回家。我约定好，以后阿福当老板，我就负责当数钞票的老板娘。 车好重，每天还要躲警察，吹风淋雨又晒太阳。我常跟阿福抱怨说，到底什么时候可以赶快赚到足够的钱，我们就可以租间小小的店面了，在里面就可以吹冷气，你知道吗？ 真的好奇怪哦！以前那些觉得好辛苦、好辛苦的事情，现在想起来都好幸福哦。那后来呢？后来。 我瞒着阿福，偷偷去参加歌唱比赛。我原本以为他知道之后会很生气，可是他竟然偷偷买车票给我，甚至还鼓励我去台北参加唱片公司的甄选。我顺利签了约，去日本受训一年。在要去日本之前。 我要他答应我，一定要等我回来。可是他根本无法等我回来。为什么？ 发生了意外。我拥抱你的快乐，让我看见生命意义。见面你这风的风景，都让我们更相信这美。因为发生了意外。 我的生命消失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阿福永远不会来这里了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是还是想来。 想来看看。
所以请愿把自己摆在第二顺位，让你去追求你的梦想。所以你相信我，阿福一定不会认为是你害了他，知道吗？ 我真的不想当大明星踏入，我只想当属于阿福一个人的小玫瑰，我想要一辈子只唱歌给他听。 你说的话，一定会很感动。真的吗？谢谢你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都希望能够亲口听他这样对我讲。 你说，你可不可以当我一天的阿福，只属于我一个人的阿福？喂，我是 Michael 姐姐的距离。 立夏，为什么妈？你怎样？妈妈就爱你，妈妈一定就爱你。世界真美好，我们都找到了暖暖的心，停留一刻的肩膀。 守护你的手腕，在我的心中。还爱不够，你的温柔，习惯你亲切的问候。日子并不只是开头，在你。
在你我心里。